主料：豆腐干200克，土豆丝150克，木耳30克。辅料：蒜、姜、青椒一个，豆瓣酱一勺，糖、醋、酱油、芝麻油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豆腐干切块入油锅煎至黄脆，木耳泡发，姜切丝，蒜切片，土豆切丝用水洗去淀粉，青椒切圈备用。油烧热后，加蒜、姜丝爆香，加入豆瓣酱，加入土豆丝翻炒，加入豆腐干，用一勺酱油、二勺醋、一勺糖调成鱼香汁，撒入锅中，再加适量水，略煮收汁后加入木耳，加青椒丝、芝麻油调味出锅。烹饪技巧：因豆瓣酱、酱油中都有盐分，所以这道菜不用盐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